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拿了塞偏偏。影视圈的翻拍风潮持续了好多年，早先数四大名著和金庸的作品翻拍的最频繁，现在是偶像剧和外国影视剧开始遭殃，翻拍的成果不用我提醒大家了吧？你就想想深夜食堂、新流星花园，实在不叫玩意儿。虽说改编不用讲基本法，但导演编剧也得有点 be number 是吧？有些观众在心里已经封神的作品，还是不要随便拿出来亵渎了。最近有部网大《倩女幽魂人间情》翻拍了87年张国荣、王祖贤版的《倩女幽魂》，据说用的还是87版的编剧，只可惜宣发全靠吼，一看分数4.9。《倩女幽魂》的剧情大家应该耳熟能详，说是兰若寺里有个书妖姥姥，控制了很多女鬼，专门吸路过男人的精气。西京小队长聂小倩本来处于事业上升期，但遇到了从业以来的最大瓶颈，就是书生宁采臣对小倩的勾引是坐怀不乱，还冒着生命危险要保护小倩。小倩对宁采臣从好奇到动情，七人夜至假出场帮他们对付书妖，但这段人鬼决裂最终还是以悲剧收场。戏码一开始，一群大汉冒雨来到兰若寺，在走进寺内却发现了一条花船，船上都是穿着暴露的小改改，一言不合就开始露腿。很快，小改改们现出原形，想吸阳气，但这群大汉其实是捉妖师，于是双方就站在一起。最后，书妖姥姥出手，捉妖师们都惨死当场。经过这个小插曲后，男主宁采臣登场了。他是一个进京赶考的书生，得亏你说你是书生，不然我还以为你 cos 空虚公子呢。顶着俩黑眼圈跟熊猫似的，不说几千万投资吗？咋连遮瑕都舍不得买呢？没想到宁采臣不光外形像空虚公子看齐，接下来的行为也逐渐详化。宁采臣半夜投宿，遇到了刚杀完人的小倩，小倩顺势就开始勾引宁采臣。公子，你好坏啊，扯坏了人家的裙子。一开始宁采臣还比较正常，拒绝了小倩的投怀送抱，逃离了现场。但他第二次碰上小倩的时候，就很自觉的和小倩抱在了一起。哎，为什么你这么熟练啊？你是不是和其他女生抱过很多次了呀？你的黑眼圈就是这样来的吧？在结束过程中，宁采臣发现小倩是妖啊，你没有听错，叶小倩从鬼变成了妖。大家应该也都见怪不怪了，这年头看国产片，有鬼是不可能有鬼的。不过妖怪在建国以前还是可以来几只的。偏偏唯一担心的是，要是再严点，以后鬼就得叫高度类人状灵体，妖就叫动物系恶魔果实持有者。咱们还是说回剧情，知道小倩是妖以后，宁采臣居然根本不害怕，做梦都叫着小倩的名字，就这么死心塌地的爱上了她。我给大家复盘一下，宁采臣一共见了小倩3面，主要的交流模式是这样的：不可以，小倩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小倩。这他妈的算爱情吗？这不就是缠人家的身子？至于小倩爱上宁采臣的理由就更加离谱，就因为宁采臣说命都给你，小倩就觉得宁采臣是个好男人，但是这个渣男一碰上危险，立马躲女人后面。你退半步的动作认真的吗？男女主既然走到了一起，那反派必须要从中作梗。书妖姥姥一出手就把宁采臣打了个半死，按理说你得赶紧撒丫子跑，结果俩人在这3个妖怪的面就亲了起来。看到这里，我对他俩没有任何同情，甚至还想给姥姥打 call， 顺便上个嗜血。今天也不用给我什么1键3连了，大家可以在弹幕给姥姥刷几个红蓝 buff， 让姥姥锤死这俩秀恩爱没够的狗男女。你们到底是欺负姥姥没处过对象，还是欺负屏幕前的单身狗呢？姥姥也确实不争气，放了几顿后，愣是硬直了好几分钟，一直拖到燕赤霞赶到。其实许绍强演的书妖姥姥和袁华演的燕赤霞，真的算是这部片子里最大的亮点了。不仅扮相十分亮眼，还有老岗位。我本来以为他们的大战会是全片最好看的部分，没想到却还是拉胯了。大家如果看过87版的《倩女幽魂》，应该会对姥姥的印象极其深刻。她那条大舌头简直是童年噩梦，把哥哥舔得满脸口水，特别崩溃。但整个的邪典气质还是很让人着迷的。新倩女里的姥姥，除了原有老版里12男生12女生的设定，其他就没啥特点了。全程打斗都是靠特效，树藤特效倒不是5毛，但还是有种廉价的塑料感。咋回事？特效经费到这里就花光了吗？说好的血海葬天，怎么一滴血都没有？还是你掌握了顾老师的沉默剂虚晃一枪，嘴上说是血海葬天，实际上用的却是书界降临。接下来的剧情就比较无聊了，我简略说一下。姥姥打不过燕赤霞，早早领了盒饭，又蹦出来个更大的 boss 黑山老妖。黑山老妖被推倒后，触发了轮回通道，小倩进入轮回投胎去了。宁采臣也继续进行赶考，看样子恐怕还有续集。大可不必啊。看完整部电影后，我才发现这根本就是一盘大杂烩。主线剧情是沿用了《倩女幽魂1》里的，又从《倩女幽魂2》里借来了角色知秋一叶，还续上了《倩女幽魂3》打败黑山老妖的情节。剧情上基本没有什么大的变动，但人物塑造和细节上却比老版差得太远了。
87版的《倩女幽魂》可以说是一部传世杰作，至今还挂在豆瓣 TOP 250的119名。而且这部剧里还有2位无法超越的主演张国荣和王祖贤。说来也巧，张国荣之所以有哥哥这个称呼，就是因为《倩女幽魂》里小倩管宁采臣叫哥哥，这个称呼才逐渐流传开来。其实哥哥的风华绝代和王祖贤的风情万种根本不用我多废话，镜头就忠实的记录了一切。关键老版在人物塑造上是真的很牛批。87版的宁采臣虽然是个讨债人，但身上书生气十足，既有一股子憨气，却又正直自重。比如他出来郭北县的时候，遇到一名剑客，剑客杀光了抢劫的土匪，开始吃馒头，看到旁边的宁采臣，就也给了他一个。宁采臣不敢违逆，就吃了起来。但在剑客走后，却一股脑全吐了出来。就这个短短1分钟的情节，宁采臣胆小谨慎却又有原则的形象就勾勒出来了。而87版《倩女幽魂》里这样的细节还有很多，比如小倩在帮姥姥害人后眼角垂泪，宁采臣因为账簿花了讨不到账，于是自己伪造了账簿等等。老倩女和新倩女一样，都是90多分钟的片长，人物塑造却丰满自然了不知道多少倍。神作之所以能成为神作，绝对不可能只靠演员，陈晓东的导演、徐克的监制、黄沾的词曲都是加分项。反观这部新《倩女幽魂》，在片中插入了大量无意义的剧情，比如小倩和另一个女妖双双就显得局里局气的，有段台词还给我累得不轻。为什么你宁愿相信一个男人，也不肯听我的？双双，你听我解释。真就大型 NTR 现场呗！正房双双带人捉奸，将小三宁采臣抓了个现行。不过这段局里局气的感情根本没啥用途，双双在后面也没啥作用。真要说有啥意义，恐怕就是卖肉了。但挺可悲的是，就连露肉，新版也输得很彻底。电影一开始有个聂小倩露腿的镜头，我带大家复习一下。而87版同样有露腿镜头，大家感受下就知道差别了。87版的露腿镜头从大腿推向玉足，既有一而不一的气质，又预示着旖旎即将结束，意外即将发生。而且有一个细节是，小倩和宁采臣接触后，裸露的部分越来越少，也象征着2人跨越人轨的纯洁爱情。神作就是神作，露个肉都这么有讲究，更不要说其他方面了。可以说新《倩女幽魂》和原版的差别相当大。我倒不是觉得经典就一定不能翻拍，毕竟咱也不是那种戏说人的我说，改编人的我编的人。但经典在前，我们总要有些敬畏，而且敬畏和尊重才是超越原版的一个起点。今天就聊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